刚出锅的牛骨髓。重香了。麻辣的牛骨髓，这牛骨髓呀，一定要吃麻辣口味的，麻辣鲜香，一点都不腻。这个大，香啊，刚出锅的牛骨髓。
太香了。刚出锅的牛骨髓，香。牛骨髓，刚出锅的牛骨髓。注意看，这个女孩叫小晴晴，每天都在吃和吃的路上。太香了。
香。麻辣牛骨髓，嗯，今天做的太入味了。今天做的是嘎嘎香啊，巨无霸牛骨髓，嗯，太香了。这牛骨髓啊，一定要做成麻辣口味的，最好吃的。Thank you.
做少了，没吃够，嘎嘎香。今天来个红烧牛骨髓，看着特别有食欲。刚出锅的牛骨髓，太香了。麻辣牛骨髓，
真香啊。拜拜。